斯外哥一看就是外国来的朋友啊。哎，你们真的还是很适合古装的，我跟斯外哥还蛮适合这种的，啊，就是还有些四不像的。然后我来介绍一下我自己吧。嗯，我叫博银牙，我有个口头禅叫我的知音，你在哪里呀？应该不在这儿，应该也不在。对，我得穿越回去找一下我的知音。好，我叫贝苏芬，内心高傲且自信，在我眼里别的音乐家都不叫音乐家，啥都不是。哎呀，全开始了。哎，对家，你看人家追求多高，你都带着本子来了，我自己都看不懂的五线谱我都拿来了。我根本不用带，因为都记在我的脑子里了。OK， 到我了，我就是莫扎哥。我是战国末期的燕国人赵建黎，我平时的爱好是音乐和刺杀。他叫莫扎哥，一个叫刺杀，我叫赵建黎，喜欢刺杀，刺杀和音乐嘛。莫扎哥就叫我们不要扎他，那我就扎你，莫扎。那我今天就得赢，博银牙对吧？可以可以，我今天做好了输的准备。苏芬，贝淑芬。那我今天去巡山算了，我不跟你们玩了。你叫什么？陆战风。